虽然讲这个风台已经走啊，不过中南部有关伫咧落大雨。来看这彰化丽水的原入路伫咧淹水，啊造成火车直接线停驶，边中离林拢有车路伫咧做大水。啊，那这溪州呢落大雨了后，规区田拢淹起来，车路也出现水墙。那讲到昨淹水的鹿港，今仔日是大家赶紧摒扫，无法度做生意。社区车道变作游泳池，地下室转互大水灌满。彰化部新这个社区居民只会当看水怨叹，内底家伙甲车辆全拢被复旧，一直讲真无奈。彰化埔心的一处社区呢，因为临近旁边的大排，而大排议题之后呢，又直接灌进去旁边的这个社区的地下室里哦。当时地下室都还没有设置防水闸门哦，因此造成里面的车辆以及民众的财产全部灭顶。来不及呀、就是先救车子，然后车子救完再救东西，根本来不及。它很快，我们这里像滞洪池一样，就全部满了，就往这边低洼地区这边流了。公所调来抽水机，真无简单将水抽干，淹过地下室是拢怪怪。车辆电器全浸水，损失真惨重。也烦恼大雨无停，边仔的大牌搁溢流。灾害会搁继续扩大。另外，伫丽水乡也是落大雨，大水也搁搬过接线铁轨路。土沙水将并高道引起，代替宣布集线为丽水到原泉停驶，好使时间爱看状况来定。另外，原一路也是道路严重积水，也毋过煞有一台轿车甲一台机车经过封锁路段，拄着土石流掉着，好佳在无人受伤。伫溪州大雨造成稻田拢是水，道路竟然出现小水墙，看袂清田甲水沟的界线。田中镇山卡路也出现土沙水。山顶流落来，流落来哈，往个坡遐拢流落来。啊，落雨就安尼吗？落大雨真系。另外，伫梨林大湾路一段大路也予大水淹过，所以淹甲半个莲台关目前只剩一线道边境通行，警员也赶紧疏导交通，找袂严重淹水的路港。公所赶紧请乌当地店家讲，真正是雨水淹甲惊。今天是比较没有像昨天一样那么有打雷之类的，比较恐怖一点。对，今天比较不是下雨，一直下雨，当然影响很大。台中同款出现淹水，包括沙拉雅的山电路、中南路等真侪路段，因为大雨下袂赴，淹水超过半个莲台关市区的台湾大道，甲乌日区、参西区拢有积水的情况。因为大雨无停，民众也是爱严加防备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